我愿意用我一辈子的时间来偿还你。对不起，敏慧，我知道你不告诉我真相，是怕我受不了。我知道你心里其实比我还难受，我不该对你说那么刻薄的话，更不该跟你分手。我愿意用我一辈子的时间来偿还你，但你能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？